盘点七叔翻唱最动听的十首歌曲。听完顺手打出 MMM， 女生听了肯定脸红。第一首《今日良缘》，就算是天定的良缘，也会有辛苦，对和错都不必太在乎。第二首《墨香》，下一道月光落在谁心上，等你不到也只是寻常，看岁月染上了墨香，我情深如以往，再提笔只为勾勒你模样。第三首《孤城》，夜过天涯起风落日落风沙，月照路心头，世间的爱恨情仇，漂泊天涯回首，怀念他眼眸。第四首《花间一壶酒》，我饮花间一壶酒，浇着千古愁，可知花香醉人愁更愁，今世明月照白头，少时梦回首，盼故人等得九重楼。第五首南山南，他说你任何为人称道的美丽，不及他第一次遇见你，时光苟延残喘，无可奈何。第六首影子说，是谁在等天明，是谁在数星星，这首歌谁在听，谁又哭红了曾经数不清的过往。第七首忘川彼岸，此酒门回忆，我好想能再见你一面，昔日多久火炼一柱今生酒，满座一关见老朽，黄泉故事无知酒。第八首自愈，试着把你忘记，可总在夜里想你，悲伤的情绪随时钟转不停，陪你在缅怀过去，点碎了我的秘密，迷失的记忆总不易唤醒。第九首青花瓷，你的美一日飘散，去到我去不了的地方，天青色等烟雨，而我在等你，炊烟袅袅升起，隔江千万里。第十首路过人间，世上回忆不变，世人都善变，路过人间，爱都有期限，天可恋见，心碎在所难免，以为痛过几回，多了些修炼，路过人间。喜欢的小伙伴欢迎评论留言，记得点赞加关注哦。